胡师傅，哎，忙着呢。多少物件儿哦，我这过来有事了哈。啊？我村里的大娘她说她的手咬坏了，让我给捎过来，你给看看。啊，我看一下。她年龄大了，不方便过来。哦，多大年龄了？80多了。哦，不方便哈。行，你看行的话，就能修的话给修一下，不能修的话，她说让我给买个新的。哦，80多了，年龄大了啊。这样，别花那个冤枉钱了。这样呢，咱也别让他买新的，我就敷的这个疤还挺好看，这个头也可以，咱就用几个铆钉给它铆一下，让它回去一样硬，哎，省得了钱。多少钱，胡师傅？这个哎，你既然这么老远给他捎过来了，你这都帮助老人是吧？咱3个铆钉，我也不要钱了。那行吧，胡师傅，你多少收一点儿。哎，还说了，这老年人真的都不容易，这3个铆钉的事咱无所谓的事儿，说不要就不要了，你给我不要了啊，不用讲了，咱俩人，等一会儿我就给他站上，你就回去拿回去给他用就行了啊。好。咱把这个眼一改啊，可能就用不上了，所以咱用铆钉给堵上了啊。你看着给修就行了，胡师傅。好嘞，这样不漏，放心行。好。好了，咱这加了几个铆钉啊，这样一站啊，这样挺结实。齐大娘，谢谢胡师傅。让大娘啊回家放心用吧。